超新。那个卖水的去看看，贩售机无处不在。我感觉我都没喝过重样的。对呀、啊，而且好像每个机器都不太一样。下面是热的，是吗？就这个。对对，就这个。觉得京都的树叶应该可能也还没有那么黄，因为你看这里边的其实也不是特别黄。哎，这种水。天底下的情侣不重要，一起干无聊的事情也觉得有意思啊。几点？17点。下课了。对啊，日本时间17点。看这边的船，哎，是手划船，还有那个鹅的头的船，鹅头船。东京里面要舒服。对，但是今天不怎么冷。因为他住在这里真下边就森林了。嗯，对，现在住在森林旁边。哎呀，这个厕所走，跟北京日坛公园的一样骚，骚臭死了。没事，一样走，从这走到大道上去。这种在动画里面看过。这个很像动画里的，对。然后，哦，哦，这个车跑起来了。这个气味感觉还有点暑气的那个感觉，还是什么叶子的味道。所以刚才的车是直接在这个路上。它这边会砸起来。对，一会儿它会响完就得马上离开。这两天搞的全是喷景。这跟国外有什么区别？跟美国。这不就是国外吗？哎，你看。看过去。好快啊，这个车！走了走，我们也去坐车去。又来